中午要在这个小溪边吃烤肉，真的是太美了。看一看谁请我吃烤肉，看这种送菜方式怎么样？哇，水，老板娘端来了菜。小河边，火炕上烤大肉。告诉外地人，我们内蒙古是这么吃肉。对呀，就这么烤肉的。老板娘，这个有多长？1米8。哇，1米8的大炕上烤肉，比我都长。上炕，烤完肉直接睡着，烫一烫腰。哎，我告诉你，我们内蒙的这个炕治腰酸、治腿疼，任何成年的老风湿，保证药到病除。烤完肉你上去烤一烤，保证回家什么毛病，保证你看不见明天的太阳。臭李子是这地方的一种特色吧。这个哈哈乐园的地方有小木屋，我们可以住在这里面，就是吃完那个烤肉以后，如果你再喝点酒的话，你可以在这儿休闲娱乐一下，晚上住在这儿。哇，我们今天晚上住在这儿吗？远远的听到了木质小屋卡丘的笑声，就完完全全的木刻楼，完完全全的木头啊，完完全全的木刻楼。一般这种就是这种都是贴板的，但他家是完全的木刻楼这种的结构。卡老板冬暖夏凉，卡老板介绍的好。看我家的那怎么用自己做的呀？自制罗马杆啊，看自制罗马杆啊，真的呀？这是家庭房，自制罗马杆。哇，窗外的景色也太美了吧！啊，太美了，真的耶！看看，来，我请你看河，我请你看海。不过你真的说这个确实很漂亮。它跟一般的这种木头屋，就你看有的宾馆是那种屋里是木格愣的，但是它完全就是木头建造的。我这个就是原木对比，就是纯木头。这种房子能保存百年。我说那家就跟大子结婚的头半年没要孩子嘛，我说儿子你要不要孩子，你不要我给二胎了。不要呗就是一走孩子们，欢迎你们光临我们小哈哈的小皮，希望你们在这儿能玩得开心，玩得高兴。好，希望你们留下一个美好的记忆。我给你们唱首，你们都是哪儿的孩子们？他们额尔古纳的。额尔古纳，那可以唱咱们本地歌吧，咱们贝尔的草原。都内蒙的，我们都是内蒙的。我的心还在天边，天边有一片辽阔的大草原，茫茫草原天地间，洁白的蒙古包散落在河边，我的心还
山，高山深处是巍巍的大兴安，林海茫茫云雾间，矫健的雄鹰俯瞰着草原，无论北儿那草原，白云朵朵飘在我心间，无论北儿那草原，我的心爱我的思念。你站好啊，孩子们！一是像我，再一个他这个呛的我，主要是喝的少。是不是？主要喝的少。我解释你呢。你说对了，青筋膜，青筋膜，不要再采摘我们院里的花了啊！这边来瓶，你看不正经啤酒。二，正经开了，您干了我随意啊。哎呦！哎呀，敞亮！干杯，干杯！你这怎么的呢？又杯穿，又杯喝，瞧不上，已经满足了。亏了，这回不给赔，往下喝。你要放在心里。推着你，两天一样。继续啊！我推呢，我吹牛呢。干好，你倒来，这我背。没有，我背。酒精在他，你尝一下有多少度。到时候我写一下这个名字，放不了。我不来了，你们来。谢谢两位男士都没喝呀？没有，看车呢。跟我们在一起的男士基本上都是妇女用品了，算了。这挂没了。咋喝呀？都行。我干了，看你，试试，看你。我看你们的。我先尝甜不甜？放了吧，放了就买了，行吗？我们有这个酒啊。后悔了，不行，不再出来了。啥意思啊？你可别上来大了，60多，你可别看着像饮料，60多，别上来大啊。60多，自酿酒60多，他们准备干了。要干呐，你啥？咋了？老板娘刚刚已经干了一杯白酒。话来了，我喝白酒必须得拿饮料压，然后今天我就心疼，可能是甜的，我喝一口吧，结果。你咽不下去，但是味儿，但是确实是处理的就是一个果香味儿，确实是果香味儿。加点白糖，行不行？行。老板，你如果喝的，我觉得刚才已经一杯了，那就随意喝吧。然后我们就来一半吧。行，咱们来一半吧。好了，我也一半。好，一半吧。别，你刚都已经干了。这个我们喝酒喝诚意啊，这个别看到喝酒喝诚意嘛，像饮料，这个是高度酒酿出来的，而且它不对，我把当饮料了，我嘎都咕咚一大口，更高啊，我们就来一半吧。希望你们常来我这玩。谢谢，我们来个蒙古厘米吧，我这已经预约了，下次我预约了，以后我们来那个来风车玩就来小哈乐小庭院，我以后就是我们的窝子。卡丘是典型吃人家嘴短，但是我绝对不是因为吃人家的，我不是因为吃人家嘴短，是因为是真的好。啤酒加白酒啊！你是个狠人啊！哎呀，哎，咱西部人在他们东部人眼里真的，但是呢，都是小九九。看看这帮东部人吧。就欣赏他们喝多的状态，我觉得就挺美的。我没喝，这个吓死我了！包头不行，包头姑娘真不行。是啊，相反的。看看，中部的喝多了，我西部都没喝，中部的多了。看看东部成啥样？你吹啥？你就喝个饮料，我们都造了60度底盘了。看看东部的成啥样了？拜拜，老板娘，漂亮的老板娘，拜拜。手机都拿着了吗？谢谢。拜拜，你们下次再来。好嘞，老板娘，很快。